这个女人第一次没有穿内衣，却引来了杀身之祸。这个吸尘器长满了利齿，而使用它的却是一个萝莉小姐姐。小萝莉在背后跃起，毫不留情地挥下吸尘器，而吸尘器马上就要展示它那恐怖又逆天的功能。此时，小萝莉的同伴却在进行着一场屠杀。只见一个长耳大汉，10个手指全部裂开，接着火力全开。顿时像10把加特林般，子弹倾泻而出，没有任何人可以抵挡住这些子弹。拍卖会也由此变成了人间地狱。此时正好解决完大长腿的小弟，进入到血流成河的大厅，手中的吸尘器露出了獠牙，将这满地的残肢碎片和地面上所有的东西全部吸收。只见如水库开闸一样，所有物品全部吸入到小弟的吸尘器中。但是他们幻影旅团的目标拍卖会保险库内的财宝，却在此时被人洗劫一空。旅团成员只好乘热气球先行离开。据团长提供的情报了解，在他们战斗时，一名男子走进了保险库，等5秒后，他从保险库中出来，里面所有的东西全部都消失不见。男人是黑社会杀手组织鹰兽的成员。听到这，旅团的好战分子窝金顿时兴奋了起来，他准备和追击者们玩玩，因为他们要引出鹰兽成员。此时几百名小卡拉米已经被窝金一人包围，一个大汉拿着手枪质问窝金：“你们的头头是谁？”窝金给了他一个迷人的微笑，却被大汉一枪爆头。窝金如狼入羊群般肆意屠杀着这班人马，仅10秒钟过后，场中只剩下窝金一人。这时他被远处的狙击手又是一枪爆头，不过他只是有点疼罢了，随手捡起地上的小石子，像子弹一样直击小伙脑门，瞬间毙命。不过他们的增援也到了，二话不说就是一发火箭弹，但比坦克还硬的窝金依然毫发无伤。众人落荒而逃。此时库拉皮卡一行人也追击到了山谷处，远远的看到了场中的场景，有几人已经被窝金的战斗力吓得恨不得马上就走。不过在他们身后的地下突然出现一人，正是鹰兽中的蚯蚓人。与他一起到达的鹰兽还有其他3人，病犬、水蛭、豪猪。一场与窝金的大战即将开始。